有价值球员榜前两名，金块的 Nikola Jokic 跟七六人的 Joel Embiid 狭路相逢。身为榜单上的领先者，又是 MVP 二连霸的 Jokic， 这天拿下全队最高的24分、9助攻、8篮板。但挑战者 Embiid 就跟初八要开工的人一样，凡事充满动力。要拼 MVP 头衔，面对面前唯一的目标当然是拼劲十足。不管 Jokic 同不同意，直接让他变成海报背景，不同角度的慢动作都让大家看一遍。但两个人争的毕竟不是灌篮大赛冠军，而是需要全面的身手。大地狂飙47分，包含四季3分球、外带18篮板以及5助攻，率领球队126-119拿下7连胜，年度最有价值球员的呼声立刻高了一些。但喜好是一种很玄的东西，表现出色不一定能够全部换成肯定。不久前公布的全明星赛先发阵容票选，50%来自球迷，另外50%是球员跟媒体各半，里头没有他，记者提问会不会觉得不被尊重？No, not necessarily. I'm used to it. It's not the first time, so just gotta, I guess, use it. I think it's more of a motivation to go out and, you know, try to win the whole thing. MB 表示，如果目前这样都无法被青睐，那就表现得更好，因为这是他唯一能够获得更多尊重的办法。华视新闻林文报道。我是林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五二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